全网首发4节分享奔驰276链轮怎样拆张不会跳齿。先我们把曲轴轮转到 OT 后2公分位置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进气的小信号盘、上齿轮的下边沿和缸盖对平，排气轮的大信号盘、第一个齿的下边沿和缸盖对平。现在这个位置我们拆进气链轮，凸轮轴就不会跳。然后你们自己在链条和链轮上做好记号。然后我们并注曲轴螺丝，将链轮螺丝松掉。现在我们一镜到底，将螺丝拆出来，看一下凸轮轴会不会跳。螺丝松到一半的时候，我们摇链轮，发现有间隙，这时候我们可以直接把螺丝拆掉，把链轮拿下来，凸轮轴不会跳的。现在注意看镜头，我们把链轮拿下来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，之前我们在信号盘做了记号，凸轮轴是纹丝不动的，所以进气信号盘在这个位置拆链轮，凸轮轴是不会跳的。现在我们换上奔享的进气正时链轮，这个链轮我们质保3年。好，现在我们的镜头一镜到底，把这个进气链轮装上。好，现在我们进气链轮已经成功安装上。我们把扭力扳手调到130扭，然后我们并注曲轴大螺丝，按标准扭力将链轮螺丝上紧。装好之后，我们看一下和原来做的记号完美对上。点赞加关注，后期继续为大家分享其余3个轮子的拆张方法。感谢大家观看。